这潮落了，看看这落多深，得有2、3米深。这潮水，赶海的人不少啊！啊，这潮水落的。上沙滩顶啊，溜达。硬整的，这大海滩，银滩，多大的面积？看看这银滩。一望无际呀！哎呀，这边，哎呀，这赶海人不少啊！这，走，上他那看看挖啥呢？走，这是硬整的。好硬。这水得下多深，就是。看看，挖啥？哎呀，这么深呢？他挖这个，哎呀，这你看你挖这都啥？这蛏子啊，可嘎了。这玩意不会挖不着呢呀，得点技术呢。你看它搂呢，那块儿。海鸥。海边的空气是真。你看这一个小眼儿，一个小眼儿。那里都有货，有货你深浅不一样，啥东西咱也不知道。我看这个能挖出啥？就离这边。
这是海边公路。这个黄叶子，常青树，这树品种好几样，红色儿的。海边公路。细鲅鱼、爆炒鸡胗、俩菜。今天好，又是下酒菜啊！这里的豆可好吃。这豆解腥的。这个那豆也好吃啊。你看那个茄子青鱼那罐头，一点都不腥，那里头就好豆。不行，漂亮。这有点散篓子，挺好的，能相信，也挺好。不那么硬，吃。鱼头。还不硬，不硬，脆。这辣椒吃口，这辣。来块鱼。我笑搁家说你整那个啥盐焗鸡胗呢，这家伙齁的，好家伙的。没整对。那个鸡胗整完得搞那纸，啥得给那个水儿擦的干爽的。一带水儿，它不就化了吗？脸就化了，这擦干爽它不化。这个那个有点不吃的。吃的，当然不吃，那好东西了。这个好东西了。这鱼头也不少肉呢。上回那条鱼头要扔了。搞半颗葱，搞一个辣椒这里头。脆，好咬。可干净了整的。买那成袋那个，我给翻过来抠完洗完遍了，就那么油就两面化完了，你瞅啥也没有。都是新的，可新鲜了的鸡胗。什么现杀的？对，不是冻的。我看不像鸡胗，我让你爸瞅，你爸说是肉。完就整鸡胗，翻来翻去也没翻着。还这个，它就是新鲜，像那瘦肉似的。这玩意儿没芥末，要是喝汤倒点也好。
喝羊汤有放，但是有的享受不了，喝羊汤。有的享受不了。来个尾巴。那个卖的羊汤，我看他说汤都乳白色的，不是清汤。不是，那他煮的骨头汤吗？不，愿意喝是买点羊杂回来可以做羊汤不一样。人家那汤有卖的，那汤没毛病，乳白色。人家骨头有的是，那人家熬的那是纯的，那汤是纯的，那个不用质疑的。哪天尝一把山东牛肉汤。牛肉汤20，牛杂汤15，还是牛的这个呢？羊。那个不用质疑，汤是没问题，不带一点假的。我就愿意喝那清汤的。再来点吧，来点。哪怕来一点。我这也是一个。来一点。那火锅店天天整点那个骨头一熬，整两个鸡，整一个鸡放里，那一熬，哎，全是那么白。皮蛋。你看，今天这做那盐水鸡，那这蒸的够个蒸的也挺好。你喝吧，就想多喝点，其实说喝2两正好。你心里明白的。我就这几口辣椒吃，真辣。喝心里明白的，喝，辣的。就多喝一点。这个酒这个味道适合，是不是这行？这酒没啥一点邪味没有，这个适合跟那小杯子喝，品。一口一杯，就浓香型嘛，或者酱香型的。牛逼了这。外头今儿风可大了，哪有风啊？这一天就那儿下。哎呀妈，旋头闷闷的。哎呦我的妈！啥时候闷闷的？我净搁外边待着了。哎呀，你看看这外边一点风都没有，这个小。给那女装烟头那个袋吹的直